真是难以捉摸。老电工把这个电池塞到这个钱里边，没想到还有这么棒的作用。有什么用呢？你来看，先把这10块钱像这样子给它对折一下，对折完了之后，就把这个电池塞到这个位置。注意了，给它塞进去之后，再找2根针，这2根针像这样子一上一下，一个正极一个负极，给它搭在这个电池上边，之后用这个钱给它夹住，这个位置调整一下方向，之后找一个夹子夹住它。这个东西有什么作用呢？你来看，就是这样子夹剪。平时我们在维修 LED 灯的时候，检测这个灯珠真的是很方便。我离近一点，你来看，看到没？这个灯珠就是好的，这个灯珠它不亮就是坏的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就是这样子来检测的，看到没？这个也是一样的，所有的 LED 灯都可以通过这样子的方法来检测。你修灯的时候是不是很方便？